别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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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杨医生，别管他。杨叔叔，我拿不住了。你可以的，我相信你一定能拿住。 6年，你谈的够多的了，账在哪？杜副县长，我不想听废话，账在哪？我问你最后一遍，账在哪？是让我给毁了。老子说过，没有张你就没有脑袋。 让他老婆给他升职！是，杜副县长，杜副县长饶命，饶命！我不想死啊！我什么都说，我把账全交出来，所有的账我都交给您，饶命，饶命啊，杜副县长，我交账。你也走，帮我摁着他，帮我摁着他。 记住啊，取出这个子弹就好了。那姓白的怎么了？管监狱。 任何人开枪！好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找人清点账目。铁厂的岗兵说，一定要保证他们的安全，直到账查清楚为止。是。铁子，没事吧？铁子，这孩子表现得真好。 铁子，你爸爸现在就跟这个白白一样，不经过痛苦的治疗，他就不能健康的活下去。你看见这两颗子弹了吗？这是我刚才从他身体里面取出来的。如果他身体里面残留这两颗子弹，他就会死。我们人也一样，心里消除不了罪恶。 就不能光明正大的活下去。你要记住我的话，好吗？来，这两颗子弹就留给你了。他累坏了，赶紧睡去吧。 你怎么一夜没睡啊？家里发生了什么事情我都不知道，我睡得着吗？关羽，他为什么会受伤？还是枪伤？为什么不能在医院里接受治疗，而一定要在家里？ 我知道，他曾经是玉城小学的校长，你一直和他有联系，一直在帮他搞药品。他是共产党，现在是政府的逃犯，对不对？
好像是吧。一定是。所以他不能待在医院里。关羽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他会给我们带来什么？什么？危险，灾难。哦，是吗？消息绝对准确，杜松山是昨天夜里动的手，白振江现在已经被关在监狱里了。杜松山最近行动诡秘，跟以前好像不太一样。还有一个消息很不好啊。说，白振江根本就没有销毁炼铁厂的账，全被杜宗山拿到手了。天哪！哎，这是天要绝我呀！杜宗山还派人去了汇丰银行，请了人，说要彻底查清炼铁厂的账。清静一会儿，我得好好想一想。关羽，我很认真的再跟你说一遍，你必须要林校长赶紧离开我们家，现在你就让他走。我很饿呀，你能不能给我去弄点吃的？如果他一直留在我们家，随时都会大难临头，到时候你和我还有这个家就完蛋了。啊，那我睡会儿。关羽，我一夜都没睡着觉，就是在担心这个事情。你不怕走漏风声吗？你怎么就能保证医院里没有人看见是你把他弄到家里边来的？连我都知道你跟他私底下有联系，现在他失踪了，别人就不会找到你头上来吗？你已经为他做过手术了，尽到你做医生的职责。你让他走，你赶紧让他走，你也让我过几天安宁的日子。我真的很怕关羽，我真的很害怕。你说过，你拿他当朋友，我理解。可是你也应该想一想你的妻子和你的家庭。不用等那些让查清楚，我也知道你小子有事儿。白振江，你没那么大胆替别人背黑锅，我知道。我只让你告诉我，这些年谁在背后给你撑腰？无论如何，不管在什么情况下，你都不要再提骆县长这三个字，否则的话，谁也救不了你。我给你提个醒。昨天晚上你说要见骆县长，你为啥不见别人就想见他？这个人是不是骆元法？这儿没别人，就咱俩。你告诉我，你把事讲清楚，我给你搞宽大处理。你长本事了！你他娘的嘴被狗屎堵住了！我告诉你啊，汇丰银行我请人了，我查账，你小子一滴也赖不掉。说，你个贱骨头，你等死吧！你说的对，我们的确是有点冒险，但是就这件事情来说，没有别的办法，只能这样。我不懂，为什么他的肺部伤得太重？如果没有我在他身边，他会很危险。可是你忘了他的身份，他是一个危险人物，一旦被查出来，你怎么办？重演六年前的事情，你再进监狱，我成为犯人的妻子，到时候你、我，还有杜大哥，全部都完了。
杜铁怎么办？没有更好的办法。不管我是他的医生还是他的朋友，我都不能眼睁睁地看着他去送死。你的责任感为什么就不能包括对妻子、对儿子、对家庭？我们不要再讨论了，这件事情没有别的解决办法。这样吧，等他的伤口一愈合，我马上让他离开这里，多一分钟都不带，好不好？两天吧，怎么也得两天时间啊！我求求各位了，我求求各位了，咱们今天晚上加个班，明天天亮咱们把这都搞清楚，好吧？我求你们了，求你们。受委屈了，钱主任，救我出去吧！我要见骆县长。骆县长，听说你守口如瓶，他很高兴。他说你这么懂事的人，一定会有好报的。这，让你看重点用的。今天晚上12点，我会把这儿所有的岗哨都撤了。所有的门也会打开的，你必须在5分钟之内从这儿逃到后门，我会亲自带着在那儿接你。啊，这之后呢，你在成都附近买的房子就派上用场了。玉城这个地方吧，以后永远不要再回来了。啊，反正你有足够的钱养老了。谢谢钱主任，谢谢。你不要谢我嘛。要谢你，应该感谢骆县长，他是个有情有义的人啊。对，你跟了他这么多年，他绝不会见死不救的。对，好，记住，晚上12点。几点了，小李子？查一课12点。杜副县长，查完了。明账、暗账、黑账、白账都已经核查过了。啥情况？时间太紧，数字没法做到绝对准确，但保守估计，按法币计算，至少有6000万以上的款子不知去向。我的娘哎！这么多，从来没见过这样的账。这些钱要是全被一个人贪污了，枪毙8次都不冤。小李子，到！集合一个班，跟我去监狱。是。
站长，是白振江，他死了。死有余辜，罪行败露，却不思悔过，竟敢越狱出逃，死有余辜。本以为一个国民党的党员，当无私无欲，一心向国，可他这种败类，该杀。杜副县长怎么一言不发呀？白振江该杀，可该杀的远不止他一个。杜副县长何出此言呢？6000万法币，我杜松山连想都没敢想过的数。就算白振江有这么大本事，他也没有这么大的胆儿。他背后有人。我想警告他背后的那些人，不是不报，是时辰未到。等时辰到了，我杜松山将他千刀万剐。真不愧是军人出身呢，说话掷地有声，振聋发聩。可是，杜副县长您是炼铁厂的主管官员，洛某不知道你打算怎么向川南特别行署交代啊？这我已经都想好了。正常情况下，冯小姐2天以后可以出院。还要2天？嗯，恨不能现在就把这个厂子交给他。任明照明天就下，工程师、厂长他一个人干。骆县长他同意了？你是拿什么跟他交换？拿我的副县长。我发现，就你们这不好好穿衣服的人啊，怎么就这么聪明？因为我这次的失职，反正副县长也干不成。那炼铁厂以前的那些问题，那得查。副县长不干了，这个事儿得一查到底。很好，我就不信。这很像我认识的杜松山。喂，杨管家，我还得谢谢你啊！我这一世英名差点就毁在这帮人手里。我们俩就别说这个。这么说，这2天你可以闲着了。要不要我把杜铁给你接回去玩2天？好。可我把它逛坏了咋办了？这铁厂生产了6年的废渣，我都不知道，啥原因？就是因为我太惯着它。杜铁，还是先别拿回来了，你替我管着。嗯，他要是不听话，你就打，往死里打。别太使劲了。这铁不炼，成不了钢。嗨，这通缉犯中了2枪还能跑哪儿去啊？听说来过咱们医院，后来又被什么人转移走了。哎呦，破坏太大了，真是的，太人了，太我从我身边走，大胆点，跟着笑。2000块钱，恭喜！哟，这小学的林校长是个特务啊！真没想到，他都在玉城10几年了。我儿子上学的时候啊，我还去拜访过他呢。真是没想到！这年月谁都靠不住，谁敢保证你在募捐委员会就没个特务？看发财的机会到了，这是还等什么呢？
是有手术吗？啊。哎，您昨天的手术做得怎么样？很好。听说全程都在通缉那个人，老师一定要小心啊。嗯，昨天晚上得谢谢你。昨天很有意思，昨天我带着那些人东逛西逛，把这所有的房间都逛了一遍，他们像傻子一样跟着我。哎，老师，您说这算不算是一种欺骗啊？如果欺骗能够挽救一个人的生命，这种欺骗是可以被允许的。以前从没听老师说过这样的话，这是老师的新原则。事儿我没跟你商量，请你做炼铁厂的厂长，还有工程师，你能答应吗？不能。为啥？我要离开玉城，离开这个差点让我送了命的地方。中国需要炼铁工程师的地方多了，我干嘛求在这个小地方？冯工程师，你现在不能扔下铁厂不管啊！啊，你看，你走了我咋办呢？我跟你开玩笑的，那个是我前几天的想法。自从你把我从白振江的枪口下救出来之后，我就想过了，我这条命是属于玉成的。全跟那杨光宇学的。那工作上、生活上，吃的住的，你有啥条件就提。趁我现在还是个副县长，我全给你搞明白。嗯，我现在啊，还真的是没有一个比较合适的住所。这好办，我现在给你找。你别急呀、啊。嗯，那天我喝醉了，睡得特别的香。醒来的时候，看见那个房子还有那个院儿，我挺喜欢的。啥？你说的那是我家？怎么，不舍得吗？那有什么不舍得的？你只要出院，我的家就是你的。我干脆搬到铁厂车间居住，闻着锅炉味儿，我睡得还香呢。何小姐，您快躺下。怎么样，林校长，感觉好些了吗？好多了。我特意吩咐下人给您熬了一些粥，喝了补补身子。谢谢何小姐，我还真有点饿了呢。哪儿的话，千万别客气。你看你身体也不方便，我来喂你吧。哦，不不不，还是我自己来吧。也好，小心点啊。真是给杨医生、何小姐添麻烦了。我这个人啊，从来就不怕麻烦。林校长，有件事情我想搞清楚。
他们为什么要抓你啊？何小姐，这个是我不便说。我就猜到你会这么跟我说。你们相信冠宇，我呢，只是他太太而已。这两天的药都准备好了，我又多找了些抗生素，防止他肺部感染。输液的时间到了，您看。很好，能不能再麻烦你把这些药送到我家去？白天我带着这些药回去不太方便，你离开余城这么多年，认识你的人不多。好。另外，方医生，你能不能有空跟谢林聊一聊？这么多年他一直在等你。今天看在病人等着输液的份上，我不再跟你争论这些问题了。但是也请你尊重我的感情，好吗？对不起。妈，你今天怎么没上班啊？大伟伯不好了吗？我能去看看他吗？不能。何小姐，你应该叫我杨太太吧？昨天我看见帖子了，她现在长得又高又结实，看起来还真不像六岁的孩子。这些年，多亏你照顾她了。我现在是她妈妈，照顾她是我应该做的事情。可是，我是她小姨，一走却是六年，一点义务都没尽，真是挺不好意思的。都走了六年了，干嘛还回来啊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你这么聪明的姑娘，不明白我的意思啊？有人要破坏我的家庭，我能感觉到。你昨天晚上去哪儿了？怎么一夜都没回来？
能去哪儿呢？病得很重，很危险。你先别想别人了，铁子病了。这孩子怎么了？被你吓的吧。发烧了，一会儿带他去医院输输液。伯伯，这个人是川南行署的通缉要犯，昨天晚上已经被我们抓个正着，现已正法。我们为什么要把这个人带到这儿来示众呢？是因为伤兵医院有人私藏了这个通缉犯，还给他动了手术。也就是说，伤兵医院里有他的同党。你小子就骗我吧啊！如有知情者，说发烧，一出门就好了。走，回家。必有重赏。哪个给他们的权利啊？竟敢把人调到伤兵医院去示众，那是啥地方？人家是拿着川南特别行署的命令来的，他们要那么做，谁能拦得住？他娘的，八年没打破小日本，这中国人搞中国人这套，他娘的啥玩意儿？你不管，我管。等一等，桌上有封电报，你先看一看。哎呀，老钱，滚进去！我靠，杨叔叔，我们来这儿干什么？今天又不是我娘的忌日。为了刚才你看见的那个伯伯，他为什么被吊在那？他是死了吗？那就是死了。你不是说把子弹取出来就能好吗？杜铁，你现在还小，有很多事情不明白，长大以后我会告诉你。但是有一点你要记住，那个伯伯和你娘一样都是好人，记住了吗？是那个长袖子要来玉城，宣布对本人的处理。对，嵩山老弟啊，你我共事多年，我再奉劝你一句，到这个时候了，你就不要再管那么多的闲事了。听着，只要撤我杜嵩山的命令还没到，我就是还是玉城县的副县长了。再起为谋其成，这个闲事我管定。我知道这个副县长我干不了几天，天上我有错，可是我的错不至于掉脑袋。我杜嵩山啥时候都是顶天立地的老爷们，不像有些人啊，他娘的干的那糗事，那要是被人抖了出来，老罗。你怎么跟我说？咱俩同志那么多年，我也奉劝你一句，这
多注意身体。我猜你会到这儿来，因为看到林校长，我也想到要到这儿来。铁子，叫人呢？我们已经见过面了，我是你姨妈。我有妈妈，为什么还有姨妈？杜蝶，她是你娘的亲妹妹，是长辈，你不能没礼貌。我妈说不行的，说她会破坏我们的家庭。杜蝶，王叔叔，咱们走吧，我不想要这姨妈。孩子不懂事，你别介意。怎么会呢？她是我唯一的亲人了。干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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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！哎！江立刚，动！把人给我放下来！是。你想干什么？我们有特别行署的命令。命令个球！你的命令上写着可以把死人挂在上面医院了吗？老子告诉你，住在这个楼上。这都是和小日本拼了命受了伤的弟兄，你敢影响他们看病治伤，我可以随时治你的罪。我们也是奉命行事，还敢嘴硬？哎，队长，走，大人，队长，打人了，走，打，打，滚，滚回川南行署。让我在玉城看见你们老子憋了去！你昨天碰到雪珍了？对，在给林校长输液的时候，在门口碰见他了。不对呀、啊，昨天他应该去上班呢。你给林校长输液的时候，他说什么了没有？你能给我介绍一下外面的情况吗？他们一定有很大的动作。你为你姐姐的牺牲感到骄傲吗？难怪啊，昨天我回家他就没怎么说话，我以为他是累了想休息，所以没敢打搅他。其实他早就决定要走了，都怪我太粗心了。你的意思是？只有一种可能，是雪珍跟他说了一些不该说的话。杨医生，你帮我带着杜铁，我要跟雪珍谈话，不想让孩子听见。杨医生，你别太激动了，事情不一定是你想的那样。按我说的做。这么多人给你鼓掌，我可不敢见笑。说实话，这个国家要是多几个像你这样的官啊，也不会是今天这个样子。不，炼铁厂就是在我这样的官手下生产了6年的废渣。娘的，得糟蹋多少钱呢？6年，我想起来我就觉得对不住百姓。这也不是你的错呀，你也是受人蒙蔽啊。咱们不说这事啊，反正哪儿摔跤哪儿爬，炼铁厂就是我杜松山一辈子的事。你咋样？你觉得哪儿还不舒服？你是着急想赶我出院对不对？那我咋会有那意思呢？你反正你不出院我不出铁吧。啊，那养身体是大事。这我心里边是有些急，可是这个病要养利索了嘛。你这张脸啊，言不由衷的时候最难看。
真没想到你居然是这么一种人。怎样的人？你自私、冷酷、残忍。你这样评价我？不是评价，这是事实。贾冠宇，你这么说太过分了。我过分吗？有什么比毁掉一个生命更过分的？怎么能停在就快要永恒的这一刻？爱怎么能消失在温暖后的心碎？暮色依然完美，随指尖刻画出沉默而眼泪，轮回成诗篇，胜过流光般明媚。岁月斟满了风中酒杯，誓言可以断，无怨无悔。谁从不跟着孤独后退，痛饮一场凄美。穿透了夜色漆黑，谁从不随着时间枯萎，眼泪遮不住光辉，光辉。随指尖刻画出沉默而眼泪，轮回成诗篇，胜过流光般明媚。岁月斟满了风中酒杯，誓言可以断，无怨无悔。谁从不漆黑。